走进陶之然艺术研究所，立刻被这里浓郁的艺术气息所吸引。设计者别出心裁，整个工作室采用最原始的装饰材料，草黄的尾帘，粗糙的肌理墙壁，散发着芬芳的原木展架，勾勒出工作室质朴的基调。雕塑、根雕、绿植、书法巧妙地被安放其中，所以当你置身在这样的工作室里，仿佛能够听见大自然的声音。陶之然，陶，我如果把三个字拆开，陶就是陶土，我们最本质的东西。之然，我可以把它理解为知音、知己或者懂得，就像我跟赖老师一样。但是我还有另外一层含义，知呢，在古代里面有另外一层意思叫智慧。然呢，就是天然、自然。那陶之然里面所做的东西呢，是以紫砂泥跟根雕完美结合。那根雕呢，是属于大自然界的东西。那整个结合起来，陶之然就是应用我们的智慧，把最本质的陶土与最自然的根雕相结合，达到天人合一。整个工作室最核心的部分，紫砂雕塑，都是出自张明贵、赖开心之手。一件件作品不仅功力深厚、形神兼备、充满艺术魅力，而且自然天成、朴实无华，呈现了一片纯真浑厚之气，值得叫人反复揣摩品味。能够有今天的艺术成就，张明贵和赖开心两人都经历了一段不为人知的经历。张明贵1977年出生在德化县南城镇，毕业于德化职业技术学校陶瓷雕塑专业。1998年至1999年到清华大学美术学院陶瓷进修班学习。1999年至2004年被德化陶瓷学院聘为雕塑教师。赖开心的履历和张明贵很相似，他1979年出生在德化县汤头乡，先后毕业于德化职业技术学校和景德镇陶瓷学院陶艺专业，也曾在陶瓷学院担任雕塑教师。在景德镇我们是到了1999年啊结业，回到家乡，回到德化。然后当时因为学校比较缺乏这些像比较专业的老师来教授这些学生，然后就借着这个机会我们去职校呢，就是任教了2年。在这2年当中呢，我们学到了很多不管是从专业还是做人各方面。在学校呢教了2年，然后觉得说外面的世界会更精彩，然后就想去外面闯荡一下厦门我就直接去了厦门，在厦门去了辗转了几个厂在那里工作了几年，6年。2008年回到德化，也是在陶瓷厂从事陶瓷设计工作。那这5年当中呢，在学校里面呢，学校给我的一个平台，也让我接触了不少的一些东西，也让我重教了5年的经历，那为我今后呢创造自己创业创作过程当中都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尽管张明贵和赖开心先后于2004年和2001年离开了德化陶瓷学院，但是在学院教书期间，他们获得了锤炼雕塑技艺的机会，同时他们也夯实了自己的理论素养，并得到了更多的艺术灵感的启发。2004年我离开学校，可能那个时候有一段10年当中有一段空白期。其实我从事过保险，从事过快递，也从事过
物流行业，但是我心始终还在艺术这一块。张明贵为人热情好客，这些年积攒了大量的客户资源，还结交了很多从事雕塑行业的朋友，自然得到了清新的指导和深刻的影响。2001年，赖开心到厦门从事雕塑设计工作，2008年回到了德化，他在重拾德化传统瓷雕，同时也开始了紫砂艺术瓷的尝试。2008年到2013年，应该说2013年这几年间，感觉这整个就是一个人生的低谷，感觉哈就是工作，因为我们在厦门做的是那个跟我们这里德化做的，它这两种的工作状态是不一样的，工作方式这几年也是一直在适应。严松柳大师、郑雄鹏大师，还有苏宪忠大师、陈明良大师，这几个同学每次都说我，他说你有一门技术，干嘛不从事自己的本行？为什么还要选择去做什么其他物流行业啊、跑业务啊？其实他们不知道我内心深处是很纠结、很矛盾。我何尝不想？这是时机未成熟，况且我出来的太久了，也没有那个胆识。然后那段时间就是心里面都有点忐忑，也很不满足现状，甚至感觉到自己英雄无用武之地。在张明贵心里，离开雕塑行业已经十年，本来可以在这个领域大展身手，但是由于种种原因，自己却一直未能真正踏入雕塑行业。他需要一个志同道合的人，共同研发产品，开拓市场。赖开心是一个性格内敛的人，这么多年他都是一个人在雕塑领域单打独斗，自己积攒了很多作品，但是由于缺少与外界接触机会，作品一直被束之高阁，没能得到大量推广。他也需要这样一个合作伙伴，共同把自己的产品推广出去。所以2013年，当两人再次重逢的时候，一拍即合。因为我们毕竟是太晚入门了，应该说太晚创业了。到2014年的时候，我个人的理解是这样子：白瓷当道的德化，我敢选择一种新的材质，肯定有一定的冒险。但是呢，我们为什么选择这一块呢？我们有自己的一些理由。第一，白瓷当道的德化呢，已经做得非常成熟，无论是成型、造型都很成熟。那我们要赶上前辈，是肯定不是一朝一夕之事，那我们就采用一种新的一种材质，宜兴紫砂泥，可能大家会认为说都是做紫砂壶，那我就采用一种新的材质，但是又不能摒弃我们德化原有的传统雕塑的技艺手法，相结合就变成了新的一种材质，加上搭配千年朽木或者是老木、水库沉木都可以，这样搭配起来就相得益彰，让摆这很适合摆放在家居会所，或者说在茶叶市场。所以我就选择了紫砂这一块。紫砂艺术属于中国传统文化，并且是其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在紫砂雕塑作品中柔和德化雕塑的技艺，不仅能塑造出紫砂雕塑美感，更能够衬托和提升雕塑的文化内涵，因此紫砂雕塑也是一种十分重要的创作方式。当时觉得吧，做白瓷呢，因为德化做的白瓷已经做了几十年，几百年了，特别是近10-20年白瓷的发展，不管是工艺还是在作品的创造、创作方面都有了长足的进步。像我们这种以前我们是做工艺出口的哈、然后转到说内销这块做很传统的要追赶他们，确实也需要很长的时间，也很吃力。
我想呢，就是用紫砂来结合德化传统的工艺哦，跟创作的手法，在德化这一块还是比较薄弱啊，很少啊，不能说没有，就是很少，就是可能这个呢，在市场上会然后呢就选择了说就把样品做出来，然后接下来生产，看了几件，感觉确实感觉效果也不错，很多人看了说啊，这个很新颖啊，应该说在市场上有一席之地。当时对方做事积极，为人真诚等优点，当即决定合作，成立了德化县陶之然艺术研究所。张明贵任所长，赖开心任艺术总监，专门从事紫砂艺术瓷的创作，从此开启了人生的新航向。不容置疑，张明贵和赖开心两人是幸运的，他们在人生最迷茫的时候找到了前行的力量。那么找到方向的两个人在接下来还会遇到哪些波折呢？他们的紫砂作品能够得到市场的认可吗？我们将在下期节目中为您揭晓。感谢您收看本期节目，咱们下期再会。在工作室里，张明贵将切好的泥片均匀分开在石膏模内，用手将泥片压实，使泥片完全紧贴在外模内壁上，再用工具刮掉周边多余的泥料，然后放在一边，待收干后敲打模具，泥坯自行和模具脱离，轻轻一扣，一件作品的粗坯就诞生了。看似简单的工作流程，但是当张明贵和赖开心走进紫砂世界后，才发现做好一尊紫砂雕塑是何其不易。正因为如此，有的人走着走着就掉头不想走了，有的人走着走着就停在那里不走了。张明贵和赖开心没有改变自己的初心，他们执着地向前走着。首先它有一个会染色，染色这件如果皮肤是红色的，染上了那个黑色的这件作品就算那个是次品了第二呢，就是它的那个干湿度要把握得很好如果你太干呢，放进去烧呢它会裂太湿呢也不行第三呢，就是师傅在做好了，把它放在那里，它也会有些作品它会裂开，所以这三点呢都是，特别是大件的都是比较次品率最高的，就在这里，印坯、修坯、烧成等等这些紫砂雕塑工序，对于张明贵和赖开心而言，每一道工序都是一个新的尝试。为此，他们远赴宜兴寻访名师，不断突破在技艺上的瓶颈。功夫不负有心人，染色、皱纹、开裂、变形等这些问题，他们都一一克服。技术上的难题解决了，接下去两人把精力用在了产品的开发上。你知道吗？我们第一次接到了第一张订单，是20件的作品，我们两个欣喜若狂。当初其实价格也不算多，也就无非就3000多，
但是已经给了我们很大的动力了，就是说有人认可我们的东西了。我老婆到现在都经常跟我开玩笑，她说现在你都不汇报了，以前你卖了一件作品一两百，你回来就跟我汇报，跟我报喜。我说我不是赚一两百我都没那么高兴，只是卖了一件作品，感觉人家认可我们的东西，把我们的东西当作宝在摆放或者在供奉，我们就难免心中有点成就感。我对陶瓷是有感情的，我现在重归就业，我现在又让我重燃激情，重入这一块。你知道我现在一个人精神多好，每当一到上班进入工作状态，是我最开心的时候。两个人性格迥异，张明贵外向开朗，赖开心内敛严谨，但是不同的气质下却掩不住对紫砂雕塑的激情。用紫砂材质创作，它的塑造手法、风格、韵味、样式上都有其独特的一面。因此，如何才能物尽其用，创作出切合紫砂这种材质的作品，两个人可以说都用尽了心思。因为它粘性好，然后它很好表现一种粗犷豪放的那种感觉，但是它有一缺点，就是它含砂量多，不善于做一些太细腻的东西，比如说女性，我现在很少涉及女性这一块。既然紫砂材质不适用做细腻的作品，那么两个人就在粗犷上狠下功夫。可以说，这件屈原就是一件典型的作品。赖开心依据屈原《离骚》中忧思悲愤的情绪，参照《史记·屈原传》对屈原长相、龙额、高鼻、瘦身的记述，创作出这件屈原。当时就是就是想做要涂浆的那个瞬间，哦，所以在表现手法上会有一个整个的75度角的倾斜，这样子，哦，就会那脸部的表情就悲愤交加，哦，就是感觉这个国家无药可救了，啊，可是。又感觉很可惜，如果自己就这样子，哦，就啊投江的话，就觉得说又放不下，啊，所以也是很在他的内心当时就是很纠结的。作品用简练概括的手法，巧借紫砂粗糙的肌理，再现屈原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的执着。和虽九死而犹未悔的斗争精神，以及可与日月争光的巍巍人格。大千世界，洋洋万物，都可以激起两个人创作的灵感。憨笑可爱的小沙弥，行云流水的红衣法师，慈爱祥和的观音，气定神闲的达摩等等，都能够经过沙土的塑造，在窑火中退化出活泼的生命。很快，张明贵和赖开心的紫砂雕塑作品引起收藏界、陶艺界的瞩目，并赢得了诸多奖项。艺术是创造者人格的体现，获得业界认可之后，依然从容淡定，便足见艺术家扩大的胸襟情怀。张明贵的这件红衣法师充分展现了他们的这一涵养，又体现了一个手艺人在长期治学之后内在升华的儒雅品格。赵朴初先生对红衣法师一生的评价，就是无尽奇珍公事也，一轮盐业耀天心。等他出家之后，他又归于平淡。
从这一件里面，我想说的是，行者。首先，我们看到后面这一件哈，我要表达的是他是行者，他脚步一直不停蹄的在传递的佛教。所以身上的部位呢，是用比较抽象的、比较粗糙的显示他的朴素。那脸部的造型呢？你看他脸部有点消瘦，但是他精神抖擞，精神洁瘦。整个呢，西中粗中有细，细中又带粗，身体的部位我尽量用粗糙一点。然后身体脸部的表情呢，我是尽量精雕细刻。这尊红衣法师笑容微露，凝韵传神，双手交结，再现了法师绚丽至极又归于平淡、超然尘外的内心世界。张明贵说，在创作红衣法师时，他注重写意与精细结合，面部神态尽量精雕细刻，而身躯服饰采用相对抽象、洗练的形式语言，更好地诠释了红衣法师悲天悯人的情怀。在以白见长的词读德化，他们的艺术风格显然独特，但他们并没有摒弃传统瓷雕的正宗技法，反而是加以继承运用，再融汇了现代的审美追求，凭借着两人的技艺发挥和再创造，还借用另外一种艺术形态根雕来呈现他们质朴的创作理念。我个人感觉紫砂它比较质朴，比较也叫古朴，就是我们白瓷见惯了，或者说有一些人他一直看白的，或者说当代的世界里面鲜花的世界，大家说受到影响干扰，更希望找到回归自然，或者说想返璞归真的那种。所以说在紫砂上面，尤其是我运用紫砂的材质，再以我的根雕的造型相结合，我感觉是挺搭配的。这些根雕巧妙地利用根的自然形态，如枝、曲、动、节、疤、纹理、色泽、态势等，尽量使这些天然特点和神韵在已确定的艺术形象中得到合理的利用和充分的体现，再将紫砂雕塑品安置其中，做到巧借天然，没有所用，使自然美的奇与人工美的巧自然地结合起来，实现原定的创作设想。陶泥它本身就是自然的东西，然后我们在做的时候就考虑说放在这个朽木上搭配起来它的效果整体的感觉很有禅意跟线下非常流行的那个这种风格也是很契合的所以我们一般如果在做的话会说把它劈下来或者是脚放下来来搭配这些千年的朽木，整个过程一幅很美的画面。所以当你走进陶之然工作室，看到这些将传统文化与自然形态相柔合的作品时，总会从内心升起一种自然天成之感。无论是收藏专家还是普通百姓，无论是出家的僧人还是还俗的居士，都可以在这些作品中找到精神寄托。谈及下一步的创作，张明贵和赖开心表示，紫砂泥色彩多样，并且具有良好的可塑性能，较小的干燥收缩，较高的生坯强度，这也为多种多样造型提供了良好的工艺条件，因此他们将利用这种材质特性实现多元化创作。漫漫人生路，当缘分让张明贵和赖开心成为一名紫砂艺人的时候，
他们用一团泥筑起了自己心中的梦想长城。接下去，他们将继续在紫砂雕塑这条艺术道路上，不断地再探索，不断地再尝试，创作出更多更好的作品。